除了美食，可别认真吃好美的饭。这里是叉叉，朋友们，来南京有2天了啊，咱就是说南京的好吃的确实多，但就是有点甜，我有那么一咪咪的适应不了。所以今天咱们整顿麻辣重口的冒菜，比划比划。谁说冒菜只能在成都吃？走，消费一下吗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我感觉南京的白天比晚上还凉快。您已到达目的地，某某慈爱菜，有自助绿豆汤。啊，对。我先来一碗，干杯！今天小小奢侈一把，那就看一下。太奢侈了，今天再来一杯绿豆汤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免费的原因，格外好喝呢。我去，这么大一盆啊！我说哥们儿，长那么下饭你不要命了？这红油，这芝麻，还有这块我加的这半斤千层肚啊！我要把你吃掉。先来一泡我最喜欢的千层肚，你们先吃，我吃完我吃。我惊了，朋友们，就这一口千层肚，我感觉我回成都了，我已经忍不住了。就这2口啊，麻辣鲜香这4个字给我展现的是淋漓尽致啊！这咋能这么下饭？这是我花重金加的蟹柳，这看是那种纯肉蟹柳，而且这个个头，你看跟我的脸比，好大呀！今天的快乐真的是冒菜给的啊！这一包黄色食品有黄喉，有腐竹，还有豆皮儿。这种口感太爽了。那这就是那个莴笋颠颠，全场唯一的素菜就是莴笋加点这个莴笋叶子。不辣，一点也不辣，有点想家了呢。咪咪咪妈妈妈，麻辣麻辣嘟。OK， 没事了。来一泡正经肉，兄弟们，这是牛肉，看着就很嫩，一看就是腌过的。一口一口根本停不下来啊！这个宝贝儿你们可能没见过，青椒酿虾滑，我也第一次吃。青椒这脆脆的，刚断生，虾滑弹弹的。差点忘了你了，我还加了泡面。在我眼里啊，冒菜里的泡面，它也是菜，不是主食。就是你跟千层肚今天并列第1啊！给你们尝尝。好下饭的泡面，没想到吧？还有一个收尾菜呢，冒脑花。我最近经常感觉自己记不住事儿，全脑花补一补，上面全是辣椒和蒜末，孜然味还是五香粉的味儿，这太香了啊！回来了，都回来了。5年模拟3年高考，王后雄、意林、知音漫客、漫画叛逆都回来了。红糖冰豆花，这个看着就好吃啊！这豆花看着好纯洁呀！爽！